别看特朗普多次与中国大打贸易战、科技战，但是中国网民对特朗普的印象还是很不错的，给他起了一个中国名字“川建国”。应当说，这个名字的责任是很重的。这不，眼看就要下台了，他还没有忘记自己身上的重任，抓紧时间为中国献上节日大礼包：一、不断扩大对俄罗斯的制裁，促进中俄深度合作。大家都认为，特朗普可能是历届美国总统中对俄罗斯最好的了，尤其是和普京的关系。普京也证明了这一点。美国大选后，尽管结果还没有出来，但是美国的盟友们纷纷向拜登祝贺，让特朗普很受伤，真正体验了一回人还没走，茶已凉的感觉。关键时刻，普京给足了特朗普的面子。在世界大国元首里，普京应该是最后一个祝贺拜登胜选的。直到12月15日，他才向拜登发出贺电，表示愿意与拜登展开互动。拜登对俄方的做法一定是非常不满。前段时间，美国网络安全部门声明，他们发现了一起重大网络攻击事件，很有可能是美国历史上最严重的网络攻击。许多人猜测，此次事件的主导者是俄罗斯，但没有任何证据。应当说，此次网络攻击事件非常严重，因为黑客已经至少入侵了美国的6个联邦机构。更严重的是，负责管理美国核武器的国家核安全局也有可能被入侵。这还了得，一旦黑客在上面做点手脚，美国庞大的核武器被误启动，人类的末日可就要到了。但是特朗普对这件事表现得非常淡定，这让拜登十分愤怒。拜登第一时间做出了表态，表示在他的领导下，美国及其盟友会让参与网络攻击的对手付出巨大代价。对拜登的态度，俄方也早就预料到了，因为俄方根本就没有对拜登抱有任何期望。12月13日，俄方发言人干脆把话挑明，压根就没对改善俄美关系抱有幻想，即便拜登入主白宫，依然会遏制俄方。应当说，俄罗斯对美俄关系的判断是非常准确的，但是谁也没有想到，拜登还没有上台，美俄之间就已经开始了互掐，将双方之间的互不信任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一是美国关闭驻俄总领事馆，为了报复俄罗斯在2017年对美国驻俄外交人员设限，美方决定关闭驻弗拉迪沃斯托克的总领事馆，驻叶卡捷琳堡总领事馆也暂停运行。对两国关系来说，关闭总领事馆是很严重的外交事件。俄议员普什科夫说，美俄陷入的不是冷战，而是冰战，这是美国进一步尝试切断与俄关系的迹象，也是美俄关系走向崩溃的征兆。难道美俄真的要断绝往来吗？二是俄方展示超音速武器，最近俄方决定为海军米格31战机装备匕首超高声速导弹，匕首最高速度超过10倍声速，可以携带常规弹头或核弹头，从2000公里外攻击水面和地面目标。也许还觉得力度不够，俄方又举行三位一体战略核力量演习。演习中，普京亲自按下核按键，俄战略导弹部队在普列谢兹克发射场发射了一枚亚尔斯陆基战略导弹。美方舰队卡雷利亚号战略核潜艇在巴伦支海水下50米处发射一枚深蓝浅射洲际弹道导弹。另外，图160和图955MS 战略轰炸机分别从不同基地起飞，发射数枚 X101 和 X555 新型巡航导弹，击中靶场目标。可以说，俄方在美国政权交替之际的这场演习，很明显是在给拜登看，不要把我们惹急了。三是美俄之间进行剧烈暗战，在全球疫情仍然十分严重的局面下，疫苗成了战略物资，研究疫苗的科学家自然也十分珍贵。然而就在12月20日，俄罗斯著名生物医学家，同时也是负责新冠病毒疫苗研发的科学家亚历山大·卡根斯基被发现死亡，据说是坠楼身亡。当时卡根斯基仅穿内衣，身上还有多处刀伤，这怎么看都不像是自杀。目前俄方排除了自杀可能，卡根斯基的死因让人浮想联翩。自新冠病毒疫情蔓延以来，不断传出各国相关科学家离奇死亡的事，这究竟是巧合，还是伴随着巨大的阴谋？相信不久以后都会一一揭晓。四是美方加大对俄罗斯的制裁，虽然说特朗普政府的时间不多了，但是仍然多次向中俄发出威胁。在对中国企业进行制裁的同时，美国也没有忘记俄罗斯。12月21日，美国商务部宣布将45家与军方有合作的俄罗斯企业列入制裁名单，这些企业包括国防产品出口公司、俄科技集团、米格飞机制造公司、苏霍伊民用飞机公司、图波列夫公司和联合航空制造企业等俄罗斯企业。根据这个制裁法令，这些俄罗斯公司将无法从美国相关企业获得产品或者技术出口。看来美国这要是对俄罗斯刀对刀、枪对枪、炮对炮啊，看着架势，不让俄罗斯彻底趴下，美国是不会善罢甘休的。现在看来，当初美国民主党执意发起的对特朗普通俄调查，只是一场政治闹剧，是民主党为了打压共和党的闹剧。特朗普怎么会通俄呢？他连美国都不爱，又怎么可能爱俄罗斯呢？他爱的只是他自己，因此凡是对他不利的，他都会反对，包括俄罗斯，甚至包括他所在的共和党。但是这又何向中国送礼有什么关系呢？
这么说吧，从历史上看，凡是美俄关系紧张的时期，也是中俄关系的蜜月期。这也很好理解，美国带领世界上主要的发达国家群殴俄罗斯，俄罗斯必须在战略上找到一个帮手。放眼世界，也只有中国不惧怕美国。也就是说，美国打压俄罗斯，只能让中国和俄罗斯关系更加紧密。而俄罗斯的能源和先进的武器装备，甚至是大豆等农产品，对中国都有较大的吸引力。双方经济上互补性很强，合作前景广阔。换句话说，如果美俄关系缓和，中国想从俄罗斯得到上述资源，必将付出更大的代价。从这一点上看，特朗普是不是在向中国送大礼呀？二，搞乱美国，搞乱共和党。最近美国人民一定非常闹心，无钱过圣诞。这个圣诞对许多美国人来说注定是一个噩梦般的圣诞。本来美国国会已经通过了决议，向每个困难的美国人提供600美元的救济。尽管这点钱帮不了太大的忙，可是总比没有强啊。美国人可以拿这点钱买点礼物过一个圣诞，但是和圣诞老人送礼物相反，特朗普让美国民众失去了圣诞礼物。这么说，特朗普好像在冤枉他，因为他好像非常向着美国百姓。他要求美国国会将个人补贴金额提高到2000美元。他认为600美元太少，有点丢份，不符合美国这个世界第一强国的形象。应当说，按照特朗普人的想法，美国民众能得到更多的实惠。然而他这一搅和，却注定了让美国人在圣诞前拿不到救济金，交不起房租，被驱逐，挨饿受冻。更让美国人发愤的是，特朗普在突然投掷了一枚手榴弹，炸毁9000亿美元的新冠纾困法案后，却好像没事人一样去打高尔夫球了。美国民众的圣诞节全让这个不靠谱的特朗普搞乱套了。但是特朗普并不满足于此，他同时又干了一件帮助中国的大事，分裂共和党，让美国社会进一步分裂。据说在纾困法案提交之前，白宫曾向共和党领导人保证，特朗普会支持9000亿美元疫情纾困计划法案，因此美国共和民主两党才达成协议，国会参众两院以压倒性多数表决通过了法案。大家都非常乐观，估计这项法案一定能在圣诞节前通过，让美国民众过节。然而特朗普一贯不按常理出牌，这一次也不例外。果然特朗普否决了法案。特朗普的做法不仅让民主党很无奈，也让共和党内部更加分裂。这出戏非常有看头。没有想到，一向和特朗普不和的佩洛西竟然要转向，他竟然试图按照特朗普的建议批准向数百万美国人发放2000美元经济刺激资金这一要求。然而奇怪的是，众议院共和党人却拒绝了，共和党中的许多人反对将救助金提高到2000美元，这是什么操作？12月28日，美国民主党人将在所控制的众议院对特朗普的提议进行投票，从佩洛西的表态看，通过的概率很大。不过即使众议院能批准特朗普这一要求，但这项增加个人救助金的提案也可能在共和党控制的参议院下夭折。参议院共和党领袖之一罗伊·布朗特说，参议院不太可能采取这个向个人发放2000美元的刺激措施，看来美国人民还得继续在饥饿中等待美国政客们内斗的结果，但愿他们有命能等到法案被通过的那一天。看到这里是不是觉得有点乱？我来给大家捋一捋，民主党和共和党高票通过了一个救济法案，却被共和党的总统特朗普否决了，要求进行修改。然后民主党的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表示可以考虑，民主党控制的众议院也很可能通过，但是共和党却不准备给特朗普这个面子，共和党控制的参议院非常可能会否决这个法案，真有点搞不懂了。特朗普，你确定是共和党的总统吗？你这分明是民主党的卧底呀。可以说特朗普的做法不仅会进一步分裂美国，让美国民众更加不信任美国政客，也将会在美国共和党内部造成巨大的裂痕。一个更加分裂的美国应当是他送给中国的又一个大礼。三，否决国防授权法案，还可能有最后的疯狂。在开头提到过，特朗普只爱他自己，这一点也没有冤枉他。12月23日，他否决了参众两院压倒性通过的2021财年国防授权法案，这应当又是对中国的一大利好。因为从内容上看，这份2021财年的法案中有涉及中国或与中国有关的条款近40项，法案宣称要从军事、技术、学术、经贸等各个领域应对中国的挑战。该法案还拟定了一系列针对中国的措施和规定，包括为建立太平洋威慑倡议提供22亿美元资金，协助美国盟友与合作伙伴对抗中国。对这样一个极端反华的法案行使否决权，难道真的像网友们幸运的那样，川普同志爱中国吗？实际上事实再次证明，他只爱他自己。特朗普否决法案，只是希望法案能取消通讯规范法第230条，因为他在社交媒体上发布的很多消息都被贴上了假消息的标签。原来特朗普同志这是在泄私愤，是为了报复之前社交平台对他胡言乱语所进行的审查和屏蔽。一个大国的领导人竟然这样小气而且极端自私，把总统大选用来谋私，这不得不让我们怀疑美国政客整体的道德水平。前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
助理约翰·博尔顿曾经是特朗普人爱将，现在已经与特朗普彻底决裂。他在毫不留情地炮轰特朗普时，用到了失败总统、可耻行为等强烈字眼，差点把特朗普气翻了。气归气，不过这次特朗普动用否决权很可能会失败，因为美国参众两院可能会采取行动推翻他的这一项否决。12月28日，众议院将重新表决，参议院方面也预计于29日进行讨论。根据规定，在总统行使否决权后，国会若重新表决并以2/3以上的票数在参众两院通过法案，就可以推翻总统否决权，让法案生效。但是不管结果如何，特朗普同志已经尽力了，他无意中又一次帮助了中国。而最让美国人担心的是，特朗普可能会发出最后的疯狂。眼看拜登就要正式上任了，特朗普还不认输，还有传言说他可能会采取戒严这种极端的做法，为自己保住总统大位。这让五角大楼和华盛顿地区的军方领导人十分紧张，高级军官们开始讨论，如果总统宣布戒严令，他们该怎么做。负责华盛顿特区的军事司令部已经开始秘密制定应急计划，以防在就职典礼和过渡时期出现暴乱。其实从美国历史上看，发生这种事情的可能性不大。一般来说，军方领导层不太可能参与任何与选举相关的暴动计划，但他们担心军方可能会卷入另外一场由特朗普制造的危机。特朗普很可能会试图召集支持他的民兵和亲特朗普的准军事部队，破坏权力过渡，让美国陷入暴力冲突之中。尽管不太可能发生，但是对特朗普来说没什么是不可能的。因为美国的疫情十分严重，特朗普因祸得福，实际上拥有了前所未有的紧急处置权，也就是说在疫情严重的情况下，他拥有无限的权利，有理由采取这种极端的行动。正如美军前北方司令部司令说的那样，特朗普的疯狂是前所未有的，所以我们不能排除任何可能性。如果这一切真的发生，美国这个老大也就彻底完蛋了。这算不算给中国的一个大礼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吧。但是我们是不会静待好运到来的。尽管2020年的挑战非常巨大，我们还是取得了让西方国家羡艳的成绩。之前英国经济与商业研究中心给出的世界经济排行榜预计，中国可能在2023年超过美国，成为高收入经济体。2020年，在对193个国家与地区经济进行预测后，英国智库得出结论：经历新冠疫情后，中国经济将在2028年完成对美国的超车，比去年预计的提前整整5年。该智库报道写道：新冠疫情及其带来的经济影响，无疑使这场竞赛转向对中国有利的方向。实际上，尽管我们已经基本上控制了疫情，但是也遭受了巨大的损失。即使现在仍然在部分地区存在被感染的风险，我们也不是这场疫情的受益者，也没有幸灾乐祸。我们真的应当庆幸国家高层的英明决策和民众鼎力支持。试想一下，如果中国控制不住疫情，像美国一样感染上千万人，结果会怎么样？美国一定会纠集主要国家向我们发难，中国的物资人员将通通被限制在国内，发展进程将被打断，并很可能进入全面衰退。庆幸的是，这一切并没有在中国大地发生。中国从来都不是一个落井下石的国家，只会雪中送炭。相对于某些美国政客的短见，我们有更高的谋略。我们深深地知道，人类早已经结成休戚与共的命运共同体。最近发生在英国的病毒变异也说明，只有最后一个国家战胜疫情，才是全球抗疫的最后胜利。我们不期望美国乱套，也不稀罕特朗普的大力，只希望美国不要再自私自利，不要再恃强凌弱，不要再杀人放火，为这个世界多增添点希望。让我们为即将到来的2021年祈福吧。